真遇着你了啊！谁啊？不认识。我不认识啊。就在东城区，居委会。二条八口那个。嗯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那里边有一书库，里边都是文革以来历次运动抄默的书，满坑满谷，都是平时见不到的禁书。怎么说上书了？说姑娘呢？就这半年前。 我发现这书库有一天窗特别容易撬开，这半年一直到一个月前吧，我就时不时的偷溜进去看书。我刚开始看书没多久，我就发现有一姑娘偶尔也来，也是走了天窗。可是我一直没见着面，光从她的脚印儿还有她看着书籍，我就能知道她一定是个姑娘。可是我怎么也碰不着她，我就急了，我就一连好几天猫在书库里。你猜猜怎么着？终于让我蹲着他了，嘿，好看吗？那当然了。后来呢？后来，我不敢惊动他呀，我就坐在那儿，悄悄听他翻书。他偶尔笑，偶尔也哭。你别说啊，这姑娘还挺有学问的，八成是知识分子家庭出身，喜欢看一些外国文学，还有医学知识之类的书。最牛的是，她还能直接看外文呢。 嚯！就这么着，就过了一段时间，大概一个月前吧。哎，就是你碰见红玲那天，我就下定决心要跟她见个面。然后呢？然后我就从我这个地方往她那儿走，故意发出些小故障，她吓坏了，就躲我。<笑>眼看我就要追上她了，可没想到，怎么了？书库门突然开了啊！ 那看书库的人老听见我动静，就以为闹鬼了，就带着保卫科的人接了封条进来检查。刚一进门，就听见那姑娘的脚步声，一下子就给超过去了。哟，这可糟了！那后来呢？我眼看那姑娘就要倒霉了呀，还好我灵机一动，把那书架一推，哐当一响，他们想当然就以为自己方向错了，就往我这边来了。他们哪想得到偷看大毒草的敌人有两波，声东击西，围魏救赵，差不多就这意思。 后来呢？那姑娘脱险了吗？当然了。那你呢？我，就被他们抓起来了呗。啊？那你后来怎么着了？嗨，就这点小事儿，难得住我肖春生吗？放心，全身而退，什么事儿都没有。哎，只可惜了，再也不能去那儿看书了。姑娘呢？早没影了。再没见着。 合着你连话都没跟人说过，你就喜欢上了？告诉你，根本不用说，光看他看的书，我就知道他心里想什么。那找找啊？怎么找啊？他应该也在找你。你救了他，他肯定知道。你知道那姑娘长什么样吗？当然知道了。那还不好办，画呀，就像你画我一样。 对呀，春生，画出来呗。对呀，画出来也挂病场上，大伙帮你一块儿找，没准我还认识呢。要是画不出来，那就说明有问题了。有什么问题啊？说明没这人呗，他在这编故事呢。